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haron，一名多伦多地产经纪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了多伦多的顶流社区Forest Hill， 中文的名字叫森林山。长久以来，这里一直是多伦多最富有的社区之一。那么 Sharon 呢，今天就来带大家看看社区环境、自然环境，还有教育资源，一起来看看这个社区究竟为什么那么的受欢迎。森林山的历史始于1860年前后。当时多伦多的名人 John Wixon 在这个郁郁葱葱的优雅之地新建了一座避暑山庄，从此奠定了森林山的雏形。John Wixon 则是当年著名的建筑师，代表作呢有 Eaton Memorial Church、Off Hall and Our Mansions for Eaton Family， 对的，就是那个 Eaton 家族。在2次世界大战之前呢，这里聚居的主要人口是安格鲁撒克逊人，也是当时最富有的白人。随后有些犹太教堂兴建起来，在1940年到1950年代，原居住在 Bathurst and Spadina 的犹太人陆续搬入了 Forest Hill 社区，并且定居了下来。这里的1/4人口为犹太人。该社区主要为高收入的企业家、商人、银行家、律师等。Rogers 通信公司的前总裁 Ted Rogers、Loblaws 法人代表、Maple Leaf Sport and Entertainment 主席都是该区的居民。安格鲁撒克逊人和犹太人都非常的重视教育。这不刚刚走路了10分钟不到我们就来到了加拿大最著名的男子私立学校 Upper Canada College。Upper Canada College 简称 UCC， 成立于1829年，是加拿大最著名的男子私立学校。UCC 的校友包括6位省督、3位总理、7位大法官和4位多伦多的市长，以及各界的社会名流。其专为5到18岁的男孩提供教育资源，贯穿幼儿园到高中全学龄段的教育。学校迄今为止已经培养出了众多具有领导力的毕业生，遍布世界各地。他们之中很多人进入了世界排名前50的高校就读，包括了哈佛、耶鲁、剑桥和牛津等世界顶尖学府。目前学校有超过1800名在校学生，学生按照年级被分为了2个部分：高中部 Upper School 和低年级部 Preparatory School。该校的师生比例为1:11。UCC 有专业的棒球、篮球、曲棍球和足球比赛。UCC 的课程包括了国际旅行和无数的社区服务、俱乐部和联课活动。可以说 UCC 在最大化的进行因材施教。走读生的费用在每年35000左右，寄宿则在61000到64000加币不等。不远处位于298号的 Lawndale Road 女子私校 The Bishop Straw School 同样是声名赫赫，它迄今已经有143年的历史，是多伦多第1个为女孩子提供教育的学校，提供幼儿园至12年级的教育，7年级以上可以选择住校。它的口号是 Girls can do anything， 专注培养女孩子的领导力和品德行为。高中部现有77名全职教师，9到12年级一共493名学生，师生比仅为1:7左右。2021年的毕业生100%的世界一流大学录取率，大家仔细研读官网的数据，就可以发现毕业生纷纷选择了世界的各个著名高校，其中不乏 Harvard、Brown、Duke、UCLA 和 Berkeley 等等。如果只能用3个词形容 Bishop Straw 培养女孩子的特点或者是气质，则是 confidence 自信、compassion 同理心 and curiosity 好奇心。对生活永远热爱，拥抱热情，自信且创新。寄希望在毕业后的他们，在任何一个大学、任何一个地方，都会成为独立、聪慧、优雅的女性。学校的申请和信息请点击下面视频链接。从 Bishop Straw 出来，顺着这个百年枫树的簇拥大道走路不到10分钟就来到了今天的主角 One Forest Hill 1号森林山。由著名的建筑师 Richard Wagner 设计 Brian Gluston 参与的室内设计，这2个建筑行业和室内设计行业的强联合，把世界各地的经典之作作为灵感的来源，将城市的繁华和远郊的生活宁静完美结合，是美丽而低调的新古典主义典范。仿佛置身于美国上东区的 Brownstone Townhome， 瞭望着 City Park， 又像伦敦的海德公园。在这里，您可以瞭望到多伦多的地标式建筑 CN Tower，
小镇般的宁静生活统治，又给了您足够的视野欣赏桃花外的繁华。现开发商还有4套全新从未入住的保留单位，大平层，最小的单位是2358尺起，最大 townhouse 足有4000余尺，价格在250万起，全部可以私人定制。大平层2房加书房，书房有窗，可以作为第3个卧室，全屋2358尺，包括96尺的 terrace 阳台，每层仅5户，保证了更好的隐私。内部的装修风格是经典的现代法式，传统和现代的结合，实用且举步可到达众多的商店、购物中心，又或者10分钟可以到达 St. Clair 地铁站，乘地铁5分钟便可到达 Bloor and Young 商业中心。Forest Hill 森林山是一个优雅的避风港，拥有宏伟的建筑、蜿蜒的街道和绿树成荫的公园。这里有着加拿大最负盛名的学校，宁静且适合家庭入住。它是建筑的优雅、古朴和大都市的便利完美的结合体，也促使着多伦多将最富有、最挑剔的居民将 Forest Hill 作为他们置业的首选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希望您喜欢今天的视频。因为第一次拍摄的时候下着小雨，后来我又在天晴的时候再次进行拍摄。希望看到这里的您可以给我一个赞，点击订阅或者是关注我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每一次的视频更新啦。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。